一千世紀。如果唔係就一嘢懟撞親。好你輕輕地呼出一句 morning babe， 多麼幸福的感覺，我要一生愛你，輕輕在嘴邊親你 ，love you babe，morning babe，morning babe。Love you, babe. Thank you. 我已抹上你那最愛香水，在夢裏抱你太甜蜜愛侶，很擔心工作裏怕你空虛，我盼這香氣。冇法生日，我都話我去揾你㗎啦。即係如果你攞個電話咁樣自己，咁你又好乖，又唔行出嚟，又唔超過條線嘅話，我過去揾你，你咪可以同我 selfie 落去。有你這麼美好。逼一秒也會吸引到你。